Hello， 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姜昆。大家早上好，我是 Cecilia 郭芷岑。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多森要闻节目。我觉得呢，这期节目特别值得高兴的是有两点。第一是，我们再也不用像以前那样一本正经的播新闻了。第二，在节目开始之前，让我们锣鼓喧天，鞭炮齐鸣，用掌声热烈欢迎我身边的这位红遍大大小小各大舞台的美女主持，多伦多华语一姐 Cecilia。掌声欢迎。真的应该喘口气了，我真的受不了了，对对对，真的这个头衔实在是太长了，我该怎么介绍呢？难道我要说，哎，我真的就是那个华语一姐 Cecilia？ 没有，来，赶紧先和电视机前已经认识你和迫不及待想马上认识你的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吧。好吧，大家早上好，大家下午好，晚上好，我是郭芷岑 Cecilia。那么其实呢，如果有之前有看过我们关注我们那个 What TV 的朋友们呢，肯定之前有看过我之前有主持那个晨早三六零的节目。对，我是那个节目超级粉丝，我告诉你。是吗？节目我一直download下来，赶紧给你签个名吧，要不要给我支笔来？赶紧给你签个名。下了节目以后直接签我衣服上，下了这件衣服就可以直接卖了。其实今天也非常高兴能够跟姜昆一起主持这个节目。哦、其实我真的，我听到你这个名儿吧，我真的觉得真的还起的真不错。为什么呢？因为我之前看过一个相声，说相声有叫姜昆的，对吧？啊，对。你之前那个姜昆，对呀、啊，所以你现在已经红了，你知道吧？比我更红，之前早就红了，你知道吧？我已经红遍的是父辈那个年纪，四十岁以上中老年妇女都喜欢我，是吗？其实你。对啊，你参加春节晚会的时候已经很红了，但是呢、我觉得你的搭档冯巩还不错吧。那是可不，像我替他问问好。不过今天呢，他老人家太忙了，最近这刚上春晚嘛，他着急说、哎呦，观众朋友们，我可想死你们了。这不我就特别自觉来加拿大发展了。然后以后就要跟大美女一起主持，还请多多照顾啊。哎呀，照顾什么呀，其实我们俩是互相学习。你说啊，你来多伦多多好，你看多伦多的天气至少没有，气候又好。对啊，气候又好，又不像那个加拿大，不用去帝都去当那个人肉吸尘器、啊、是真的没有，不像中国那种天都是黑的，你说对不 对？其实来这儿挺好的，给我一个机会能跟你互相学习多好。其实如果关注我们这个节目、啊、对啊，如果关注我们这个节目，话说回来了，赶紧别聊。对，如果关注我们这个节目，如果想看我们每一集的 update 的话呢，大家如果想看新的节目的视频的话呢，已经在我们的人人公共的主页上和 YouTube 同步上线更新了。那么也大家可以搜索我们的多村要闻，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的节目内容的视频和精彩的花絮了。对，大家，我还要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其实我就是那个人人主页的主页君。以后大家有什么私信啊、妹子啊，就赶紧联系我，私信联系我。私信联系你，然后其实他们如果就是每天看那个点击量的话，其实就在视频上，就是你和我每天在晚上在狂戳狂看。对对对对对对对。对，其实大家如果要真的要对我们这个节目很非表达你的支持的话，大家就是其实不停猛戳那个地址，然后去给我们评论，你想说任何的话都可以。没错。那在节目开始之前呢，先让我吐个槽啊，就是这最近呢，你看吧，这情人节刚过，没情人过节的，比如说像我这样的呢，就只有在这个星期跟我的各种 midterm 呀、essay 呀什么的共度良宵。看看最近这脸上真是差到极点，各种爆痘有没有？我都已经在为了上这节目，我都已经涂了三层的 BB cream， 还是三层？对啊，还是跟被大部队扫荡过一样，有没有？对啊，我觉得我们为这种节目容易吗，台长？不容易，真的。你涂的是什么 BB cream？ 什么牌子的？怎么？我觉得效果好像还不错哎，就痘痘遮的还可以。如果抹去这个痘痘的话，我觉得可能就是红的已经就像那种重灾区似的那种，挺可怕的。看来你是没有听到重点啊，亲。这个重点是啥？重点是我觉得还是因为没有找着女朋友，所以呢让你的内分泌失调，让你的面部长了那么多痘痘，形成了那个像四川大地震的那种重灾区。不过这个问题需要救护，这么 personal 的一些东西我们还是私下聊就好了。不过 never mind， 严肃还是没有重点。我们的节目要马上开始了，已经开始了吧。我们想到最近好像这期节目聊得有点欢，有没有？好了，刚刚我们一定要让导播把刚刚那段掐掉，千万不能播出去。要是真被台长看到，我可这就饭碗不保了。然后就，你看这就没有机会再跟美女去主持了，哎。可能是。哎，你知道？哎，对啊 ，Cecilia， 你知道最近网上什么话题最火吗？就是所有人都在聊的东西。我其实呢，最近真的是光顾着过节了，并且呢，你这是，不然你说给我听听吧。你说我这个，其实这过节呢，忙着收礼物啊，忙着吃好吃的，忙着交男朋友，是不是？忙着相亲。
真的没时间。这你能别提这过节的事吗？这刚过完节，我刚考完试，就刚能轻松一会儿，你就提出那些伤心事干嘛呢？再说这节目我不录了，你没男主持就一个人在那唱。别这样，千万别这样，我咱俩得唱双簧，知道吧？那是，看来我的位置还是不可取代的。嗯，好，那我就告诉你吧。最近啊，这所有全国上下都在聊的一个话题啊，就是这个。在某晚会上啊，这激情四射的主题真的就是引起了大家的广泛的讨论呀。哎呀，大哥，咱们俩还是在录节目呢，你能不能严肃一点？是不是要说那个激情四射那个激情四射？对啊，大家都能听出来，我们这个激情四射的重点啊，不是那个其他的后面三个字，最主要的就是那个激。你知道这个激字吧，在这两年越来越博大精深了，然后很多人提到这个词儿的时候呢，就能想到别的是什么激，男人激还是女人的激？哪个鸡？哎，好了好了，这个再这样聊下去，这个节目估计就要被封杀了。那我就告诉你，你要是看完今年的这场晚会啊，你真的会一定会觉得就是三观尽毁，然后节操一地，节操从此是路人。为啥？不是你还记得就是那年前在微博上，然后还有人人呐、就是各个地方传得风风火火，热热闹闹，传遍中华大地，街头巷尾，胡同巷头，我错了，那个胡同弄堂里，传到哪去了？茶余饭后都在谈论的，屹立于舆论风口浪尖而屹立不倒的宇宙第一直男力宏和钢琴云，你看我这话都不会说了，云卷卷之间剪不断，理还乱的红迪恋吗？你别说，你的话都不会说了，我真的想给你一口水喝，真的，能不能停一下这一唱串念的？真的，我太不容易了，前面又是你那么长的头衔，现在又是对啊，又这么长的宇宙第一直男，你这个是。铺垫你知道吧，你就为了这个宇宙第一直男，对吧？二哥不是已经在微博上澄清了吗？大哥他们两个只是好朋友，他俩不是喜欢女生的吗？难道终于是男人以忍受女人们的千万遍在一起而勇敢的出柜了？会不会错没出柜啊？哎，你这专业精神还得再提炼提炼。好吧，只是那些年我们一起追的柜子里的男孩续集上映了，这年度巨制啊，首映就在这晚会现场。就在这刘谦和李云迪合作的魔术当中呢，这刘谦啊就借机调侃李云迪，你要找什么？然后这李云迪，你知道大家都知道李云迪是个特别不善言辞的人，然后可能当时也是因为现场麦出了一些问题，然后刘谦就随口来了一句，哎，找力宏啊。这词语一出啊，立刻就以迅雷不及掩耳盗铃响叮当仁不让之势在全国引爆，于是全国上下呢就呈现出了一幅家里的孩子激动的说不出话，然后家里的家长呢却一头雾水的场面了。其实我觉得吧，这个完全就炒作和绯闻。那假如我说，思思恋你有什么事情，我就说，哎呀，找姜昆吧，完了咱俩就上头条了，真的。对，明天没准那什么多伦多什么星报啊什么的，我们就头版头条。对啊，你说我因为你而红，还是你因为我而红呢？这个。真真假假，假假真真，谁都不知道，日久便知道了，对吧？哎呦，你居然还哲学起来了，看来这 clubbing 女王终于开始好好学习了。是谁？不过对于这种公开的秘密呢，我用一个月不喝拆碳的芋头奶茶做担保，他们俩要是没在一起，我就把宇宙第一直男这钢琴给吃了。钢琴，你信吗？导演和那个各位摄影师啊，大家一定要替我作证啊！坐镇啊，大家都听到了。这句话是我刚说的，你把那个一定要得吃了，你不吃下去，我跟你讲，你今天晚上不用睡觉，我把它那个塞到你嘴里去。好吧。那么其实呢，也是希望各位支持力宏的粉丝们赶紧去买一个 Chatime 的芋头奶茶，然后呢，当着我们男主播的面上，然后呢，就保证这个货忍不了了。那么友情提示一下大家，减肥的亲们一定要记得去半糖半冰，千万不要让自己长肥了，长成我这样脸水肿了，现在都。哎，你们这帮坏人，我绝对不会告诉你，即使那个奶茶放了半糖，里边的卡路里和脂肪也和你吃了一整盒费列罗是一样的。你们看着办吧，好惨啊！那其实呢，你这个也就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这羡慕嫉妒恨行不行啊？姜昆，哎，你有没有看到今年的格莱美啊？当然看了，像我这么洋气的人，对吧？对，这么洋气的人，这样的盛典我肯定是要关注的嘛。不看都不好意思跟别人说我是 UT 学传媒的。不过遗憾的是啊，今年本主播的女神 Lady Gaga 没有用她傲视群雄的造型出征格莱美啊。不过各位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这场使尽浑身解数也要穿对衣服走红毯的音乐颁奖礼，还是有很多看头的。现在就让我们来连线一下前方记者 Cecilia， 听听她给我们从现场发回的报道。哎 ，Cecilia 你好，你好主持人，介绍一下现场的一些情况吧。主持人你好，我已经迫不及待了 ，Lady 在那乡亲们，大家好，我是现在正处于
就是 L A 格莱美的现场。那么现在呢，迎面走来的正是……没有人告诉我。等一下，让我看清楚这个穿着什么呢？穿着 Gucci 2013年假日定制的一系列的绿色长裙的 Katy Perry。她，你们看啊。你们看，等一下，让我再看清楚一下。哦，对了，他现在身边呢还跟着一个穿着巨大红色灯笼的一个，让我看一看这是什么？哦，可能是向我们中国的观众朋友们来道贺我们的新年的吧。哎，不对，那个是灯笼。哎，别接，等，让我再看清楚一点。喂。感谢导播将信号切回演播厅。刚刚我们看到的是身穿 Gucci 2013假日定制系列绿色长裙的 Katy Perry，以及身穿 Valentino 2013春夏高级定制系列刺绣红裙的 Adele。刚刚前方记者说的话，你们就当没听见好了。原来那个不是红灯笼啊，但是你看阿黛尔这身行头真的是像咱们那个东北大农村婶那个大婶的范儿，你觉得吗？哎，你别说，还真有点像。对啊，看网友还把他那图给 P 了，加了一个那个什么红绿头巾啊什么的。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真有，你觉得也有范儿对吧？对，我其实家里还珍藏了一件那个大红棉袄，改天我穿出来，来这边主持一下。哎，不过我今天也穿的是红色，下次我穿一个大红棉袄。多喜庆啊！你看我下次应该也换一个大红色的。对啊，老穿黑的不喜庆，现在大过年的，真是的。不过你要是真敢穿那东北大花袄来主持节目，我就敢说我不认识你。咱把什么人人呐、微博呀、QQ 啊、Facebook 呀、什么 Instagram 呀，然后这些所有有你的，我全部取消关注，因为我看不见。其实这年头啊，你看不见我，我看见你没事儿，你也红。那我还得谢谢您了。对啊，不过呢，你是男人，其实这年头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啊，什么都靠谱，就是男人不靠谱。哎呦，是什么让你有了这样一番感慨？难道前段时间被伤得太深？哎，这个问题我们私下聊好了，节目上就不谈了。好。